水不海。范永浩的奇航，第二章天涯歌声。伫夜暗的船舱，热云温求伫我的胸坎。伊的皮肤因为出汗筋骨，蓬松的长头毛散伫我的手骨。你一定想袂到，就算行过千山万水，我还是相信有一款命中注定的爱情。可能我伫日本伤久啊，我有时认为家己是原始物语内底迄款伫初见面瞬间就决意到尾相爱的查某人，迄就亲像吸管，注定是会烧吸的。安尼的爱情观，一般人可能会认为不可思议，不过我认为这较接近真实的情形。我真正想袂到的，却是世间有亲像你这款有亲热性的美丽山水。你是讲我亲热，安怎讲？敢若我是一个嫌疑犯。你啊，你无可能无嫌疑。甲你重逢进前，我一直认为我的人生无可能会阁受任何一项物件遐尼深的吸引，亲像是我的身躯，互一个形影乌一个深洞出来。形影明明就伫面前，我煞无法度阻止家己行入去，就亲像我是互迄个形影设定的，只是想袂到迄个形影竟然是你。哦，所以我拄则才会亲像要死去共款啊！你敢要威士忌？伊起身换一领薄衫，添一盒威士忌互我。阮啉寡酒，伊用迷茫如烟的眼神看我。了后，伊对琴盒仔提出一支幼秀的台湾乐琴，开始弹奏起来。迄款乐琴，我伫恒春半岛是弹过袂少的。毋过，丽云的琴声有一款特别的沧桑，亲像拄行过真远的路途才来到位共款。嘛会当讲，伊可能受过日本三味线的影响，伫海风之下有切切的弦声甲喉韵，亲像对伊金马仔的形仔探过来。君不见，春风动来水不海。日枯西，青后金叶破未定。落花纷纷暂时笑啊，甲轻连败主眼车。海外应千里，月起舞。流传托你凝记海。又讲起人啊，动心
景。远远的海面上，有两拍红色的灯火，伫阮的船后壁的海面，敢若漂浮伫影上，嘛敢若伫影内伫咧踅，伫咧转踅。这敢是歌之神甲爱之神双双的眷顾。我最近一直感觉有歌要唱，毋过唱袂出嘴，想袂到。是伫拄着你了后，自然唱出安尼的曲。另外，你不如相信，伫你进前并无任何一个查甫人单独听过我弹奏，只是你嘛也袂甲我讲你找我来的目的。我当然会甲你讲。